频里这种刚启动吱的一声，或者是吱那么一小会啊，车热了就好了。这冬天特别明显，这种故障呢，其实就是发电机皮带的事情。注意啊，是发电机皮带啊，不是正时皮带，也就是我们发动机这一侧在外面裸露的能看到的这种皮带啊，这个叫发电机皮带。不是这个里面那个正时皮带啊，有很多车它不是用的链条，用的是皮带。那当咱们的车子在天冷的时候启动，遇到这种吱吱响的时候啊，有些车友害怕了啊。你像我遇到2位车友，一位啊是刚去看这个二手车想买，一听启动这个吱吱响，怀疑发动机有问题不敢买。另外一个车友呢刚接手车子2、3个月，也是二手车，以为发动机出什么毛病了，不敢开了啊，都问到我。其实没啥事啊，如果你要按照教科书上面出现这种声音，就该换皮带了啊。那实际情况呢，只要咱们把这个皮带背面去观察一下，背面啊没有那个裂纹啊，皮带表面都很完好，就可以正常使用。你觉得这个声音难听，洒点水上去，或者是喷一点橡胶消音剂也行。但是我没这么操作过啊，我是那种出现问题就必须换皮带的人啊。有些车友呢他是搞过的，喷点水也没事啊，喷点消音剂它也没事，你正常使用了。那像这种发电机皮带的价格也是不贵的啊，顶多100来块钱啊，大家上各种电商平台都能买得到。像咱们这个日系车常用的板东啊、三星啊这些品牌，质量都是比较靠谱的啊。本田的原厂配套品牌就是有一部分是板东生产的。那刚刚咱们提到的那个去购买二手车的车友啊，他买的看的是大众，也就是我们视频开头的那个视频啊，就是他拍的大众。哎，这个吱吱响还有另外一个声音也会发出来，就是废气阀坏了。它的废气阀呢跟本田是完全不同，本田就一个小柱子塞在曲轴箱内侧，那大众的废气阀呢是集成在气门室盖上部的，里面有一个圆盘，里面有一个膜片。坏了之后啊，它是持续性的吱吱吱吱的响啊，叽叽叽的响啊，因为那个膜片破了，发出这个声音。当你把这个废气阀的管子拔了之后，或者是把我们发动机机油加注口的盖子拿掉之后，它都会不响。那么这种情况下面，你就可以判定就是废气阀坏了。除了大众啊，我知道的还有这个沃尔沃啊，也有部分车型采用这种膜片式的废气阀，破了之后呢，就叽叽叽叽的响，它是持续性的，跟发电机皮带老化拉长出现的这种吱吱响，临时性刚启动天冷的时候特别明显的叽叽响是有明显区别的。所以车友们啊，车子遇到一点点小问题、小故障，不要担心、不害怕、不要焦虑，哎，在视频平台上面到处搜索一下，多对比几个视频。现在讲故障的人多了去了，我就是其中一个。不要把我们当成专家，你要去问私信问的话，不一定什么时候能看到消息，因为后台的消息非常多，一会儿就淹没了，看不到的啊。所以你要想说直接找个什么懂的人一问就锁定问题，不现实啊，自己要多学、多看、多观察。